我们放学啦，一起来玩吧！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本期的节目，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溜溜球。OK， 在这里呢，如果想参加我们的华语电视小主播呢，可以赶快来报名加入我们。我们会教小朋友们做好主持人，会教小朋友们学习中文。更重要的是，你可以和溜溜球哥哥一起来主持。Are you ready? Come and join us！好了，夏天是非常开心快乐的日子，为什么呢？因为孩子们呢都会在暑假啊接受很多新的事物，而且天气也特别好。你看溜溜球今天就来到了一个特别有大自然，而且还有中国风的地方哦。所以呢，在这边我要呼吁小朋友，在保护我们自己安全的同时呢，可以和着爸爸妈妈或者自己的朋友呢多出去走一走，看一看，让我们自己的身体也变得更加的健康。不过呢，啊，这个夏天如果你们不愿意出去的话呢，溜溜球哥哥呢特别做了这几期节目，可以让我们让耳朵来放松一下。所以本期节目呢，我们特别给大家做了一个主题啊，叫做夏日放曲连连听。哎，我们的华语电视小主播呢都非常喜欢艺术，所以呢平时在家里面他们也搜罗了很多啊很好听的一些歌曲，希望可以通过我们的栏目呢，哎，通过自己的介绍把自己最喜欢的歌曲来放送出来。所以呢，今天我们本期节目呢就要让我们的华语电视小主播来介绍歌曲了。准备好了吗？赶快进入我们今天的快乐小主播。夏日放曲连连听，我是今天的主持人吴天林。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中国古典音乐。我特别喜欢这种音乐，因为它变化多样，引人思考。我们今天一起来欣赏这首中国古典音乐《梁山伯与祝英台》，或者叫《梁祝》。1959年，何占豪和陈刚创作了《梁祝》小提琴协奏曲，获得了巨大成功。这一年，钢琴家乌一力把它改编成钢琴曲，并第一次用钢琴演奏。我从小学钢琴，我妈妈在我小时候就给我听过乌一力演奏的钢琴曲版本，我一下就喜欢上了这个。乌一力是中国第一代钢琴家，虽然后来他去了新加坡生活，但他一直坚持创作中国民族的音乐。他演奏的《梁祝》非常好听，《梁祝》的故事在中国家喻户晓，说的是一个爱情故事。一开始，梁山伯和祝英台在读书时相遇相爱，然后祝英台爸爸要他回家嫁给他不喜欢的人。后来梁山伯看到了这个情况就心碎，他回家后就病故了。祝英台很伤心，在出嫁的时候，他跳出梁山伯的坟墓里，梁山伯的坟前长出一片花海。两只美丽的蝴蝶自由自在地翩翩起舞，又像前面一样的美好。整个音乐从欢喜、不舍、伤心，最后又回到美好爱情的主题。这首曲子在不同的部分会用同样的音乐，表示出不一样的感觉，真的非常好听。我们一起来欣赏吧。
这期的节目就快要和大家说再见了，很开心能与大家一起享受这个好听的音乐，大家有没有被它感动呢？好了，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我们下次再见。欢迎来到小小流行音乐世界，我是主持人伊莎贝拉。今天我向大家推荐一首非常好听的歌曲，名字叫《你笑起来真好看》。这首歌曲的原唱叫李欣荣，她今年只有10岁哦。这首歌曲是李欣荣的爸爸创作的。有一天，他看见自己的女儿笑得特别开心、灿烂，他希望女儿快乐的成长、健康的成长，于是就创作这首歌曲。这首歌曲在2019年制成单曲发行，因为歌曲非常清晰、非常温暖，受到了热烈欢迎。歌曲呢，表达了一家三口爱音乐相伴、爱相随。现在就让我们欣赏一下这首美妙的歌曲吧。想起远方的山川，想起海边看海鸥，不管风雨有多少，有你就足够。喜欢看你的嘴角，喜欢看你的眉梢，白云高在那蓝天，像你的微笑。你笑起来真好看，像春天的花一样，把所有的烦恼、所有的忧愁统统都吹散。你笑起来真好看，全部的时光美得像画卷。想起远方的山川，想起海边看海鸥，不管风雨有多少，有你就足够。喜欢看你的嘴角，喜欢看你的眉梢，白云高在那蓝天，像你的微笑。你笑起来真好看，像春天的花一样，把所有的烦恼、所有的忧愁统统都吹散。你笑起来真好看，像夏天的阳光，整个世界全部的时光美得像真好看，像春天的花一样，把所有的烦恼、所有的忧愁统统都吹散。你笑起来真好看，像夏天的阳光，整个世界全部的时光美得像画卷。烦恼、所有的忧愁统统都吹散。你笑起来真好看，像夏天的阳光，整个世界全部的时光美得像画卷。大家好，欢迎回来我们的 K-pop Music Industry， 我是今天的主播 Angela Yang。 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一首歌 by 一个很流行的一个女团叫 TWICE， TWICE 做了很多歌，可是我最喜欢的歌是 TT， TT 是表示我们的 Halloween 的一首歌。在 Halloween 有很多害怕的鬼呀那些，然后呢他们做这首歌告诉你们，他们每次可以在你旁边，谁你就不害怕了。我喜欢这首歌是因为我听这首歌的时候，我就觉得我应该听更多的他们的这些歌，谁我就听很多很多。然后呢我刚刚去了一个新的跳舞的地方，然后他们教我们的一个音乐就是 TT， 我们一起来欣赏吧。Shut up.
觉得这首歌好听吗？你们有没有喜欢的音乐？快点告诉我吧！再见。大家好，我是华语电视的小主播安森。我喜欢的音乐是 rap 音乐，因为他们会说的像很快，也会很 intense。我今天给你们看的歌是《Stranger in the North》by 王力宏，中文名字是《飘向北方》。我喜欢这首歌，因为在前面他们会有像 hip hop， 然后到后面会有像 rap。接下来我们一起欣赏这个歌《飘向北方》。飘向北方，变温暖家乡，高耸古老的城墙挡不住忧伤。我飘向北方，家人是否无恙，肩上沉重的行囊盛满了惆怅。有人说他的老家欠了一堆钱，需要避避风。有人说他练就了一身武艺却没机会展露，有人失去了自我，手足无措四处漂流，有人为了梦想为了三餐为养家糊口。他住在燕郊区残破的旧式公寓，拥挤的大楼里堆满陌生人，都来自外地。他埋头写着履历，怀抱着多少憧憬，往返在930号公路，内心盼着奇迹。不听也不想，不堪回头望的遗憾，扛下了梦想，脚毅然决然去流浪，卸下了自尊光环，过去都不忘。望最美丽的家乡，椰子树摇晃，梦境倒映着的幻想，雾霾太猖狂，我山都看不见前方。我飘向北方，大家好，欢迎来到音乐天地，我是主持人陈玉林。今天我要跟大家谈谈我非常喜欢的音乐歌曲，叫民谣，民间流传的富有民族色彩的歌曲，称为民谣或民歌。民谣表现一个民族的感情，中国民谣大部分都表现了强烈的民族气质与色彩。下面我要介绍一首我非常喜欢的民谣歌曲《当你老了》。这首歌是由歌手赵赵作曲并演唱，歌词改编在爱尔兰诗人叶芝的诗歌 When You Are Old。 这首歌曲的创作源于歌手赵赵对母亲的感情。1979年3月17日，赵赵出生于山东省聊城市，他是中国内地独立音乐人、民谣摇滚歌手、音乐创造人、无花果乐队创始人。2015年，他凭借代表作《当你老了》荣登春晚舞台和第三届《我是歌手》的舞台。《当你老了》这首歌的编曲很平实，没有高潮，听完引发的触动与欣赏一个诗朗诵没有太大的区别。吉他编配和提琴加入，让整首歌慢慢动起来，却在缓慢的移动中凝聚对母亲的感情。
下面让我们欣赏一下整首歌曲。当你老了，头发白了，睡意昏沉。当你老了，走不动了，炉火旁打盹。每当我听到这首歌曲时，我都会想到我的妈妈。最打动我的歌词是：当你老了，头发白了，当你老了，走不动了。听到这些歌词时，我会感到伤感，因为我会想到我有一天我妈妈也会变老，我不希望我妈妈变老和我分开。这首歌也提醒了我要珍惜我和妈妈在一起的时光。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跟我一样的感受。短短20分钟过去了，亲爱的朋友们，你们有没有想跟我分享的喜欢的音乐呢？希望你们喜欢这期的节目。哇，好好听哦！没想到我们在美国生长的华语电视小主播们，原来对我们中国的流行歌曲那么的精通哎。不过呢，很多小朋友啊，自从啊做了这期节目之后呢，就问爸爸妈妈他们那个年代是听什么歌曲的，从而呢就爱上了这些非常著名的中文的歌曲，包括这些艺术家。所以呢，我觉得也是学习我们中国文化很好的一个方向。好了，那么最近呢，我们的栏目又推出了一个新板块哦，就是会带着我们的小朋友呢，把最近发生在身边适合我们小朋友而知道的一些新闻，通过我们自己的方式来播送给大家。现在呢，就让我们去看看今天到底是哪两位华语电视新闻小主播要亮相呢？掌声有请。今天的小主播新闻周报，我是华语电视小主播 Angela。 我是小主播 Isabella。 Isabella， 如果你有一天走在路上看到只狼，你会怎么做？开什么玩笑，我们住的城市怎么会有狼？你是在做梦吧？我说的都是真的。最近在 LA 的市区里发现了很多野生草原狼。天哪，那可怎么办呀？我可不想成为他们的盘中餐。总之，大家还是要小心的，不能自己出门。如果家里有宠物，要保护他们的安全。不过我还挺好奇的，这些草原狼长得什么样？那么我们一起来看看这条新闻吧。最近有大批的野生草原狼出没于洛杉矶地区，最多的时候数量可以达到15只左右。Pack has gotten out of control the past couple years. The numbers have like doubled. 就在上周，该位居民的宠物犬就遭到了狼群的袭击。And they were kind of like snarling and going at each other through the gate, and then one of them hit the gate and the latch broke or popped, and then he took off after. 有不少的居民呢表示，狼群的出没严重的影响了他们的生活。There's a den down the road, so I'm guessing they were trying to get them to go up there.特别是家里养宠物的居民觉得自己的宠物也受到了狼群的威胁。就在这位男子居住的房屋处不远，有数十只野生狼聚集在一起。幸好这位邻居见状伸出了援手，赶走了狼群。And, you know, putting their face up against people's windows of their houses just to see inside.
And it's kind of scary. 在这里呢，我们要提醒小朋友们，最近出门在外散步的时候，如果遇到野生动物，一定要加倍小心，最好是跟着爸爸妈妈一起出去，这样才比较安心呢。今天的小主播新闻周报播报完毕。想加入我们，可以拨打报名电话626-321-2372，626-321-2372。我们下周再见，不见不散哦。我们放学啦，一起来玩吧！我是溜溜球，欢迎今天大家跟我们在一起啊，度过了开心快乐的20分钟的时间。那我们的节目呢，不仅在我们的华语电视3牛TV 44.2播出，同时呢，也在我们的广播 AM1300，礼拜六的早上10点到11点哦，我们是以播音的方式来跟大家见面。另外呢，我们有自己的 APP 哦，哎，只要拿出你们的手机下载 New TV 牛电视呢，就是可以随时随地哦 ，anywhere anytime 都可以看到我们的节目。也希望大家可以在我们的 YouTube 上面关注我们的栏目啦，只要是关注我们的3牛TV LA 就可以了。溜溜球哥哥呢会跟我们的华语电视小主播陪伴大家快乐成长。 OK， 最后呢考一考大家，你们还记得我们的口号吗？我们的口号是我们放学了，一起来玩吧， Let's have fun， 我们下周同一时间不见不散，拜拜。